原标题被人丑化千年的蜀中名将，不仅能文能武，而且70岁还提枪上马。东汉末年乱局时代，也造就这个时代一些能臣良将。这期间，人物犹如走马灯似的纷纷登上历史舞台，有的人英名已逝，名垂青史；有的人则一出场便消失，还有的落下骂名。最惨的莫过于那些默默无闻，生活在名将光环下，最后还落个丑化了名声。三国时就这样一个将领，曾被丑化成无能将领，但他70多岁还上阵杀敌，是王朝武将，还是他要为留名而战？这位将领就是三国时蜀汉将领廖化。廖化在《三国演义》中，一出场是一名盗贼身份出现的。他杀了杜远，然后把刘备两位夫人放出。其实，史料中的廖化却是闽南的豪门士族，最初任职是关羽的主簿。后来，关羽兵败被东吴俘虏后，廖化投降了东吴。史料记载，廖化因想念刘备，以诈死方式再次跑到蜀汉。廖化西归蜀汉，是不是投降后良心发现呢？不过廖化已单且回到蜀汉，被后人认为他这一经历很传奇。那么三国这位传奇式人物后来在蜀汉干得怎么样呢？从廖化的职业看，他是主簿出身，这个职务是能写能画出谋略的职务，但从后期廖化的工作履历看，他却是蜀汉的一名将领。由此可以看出，廖化是一个复合型人才，而且是一员能文能武的儒将。但廖化在蜀汉时却没放出多少光彩，因为那时的蜀汉名将云集，赵云、马超等老一辈将官太亲，哪个都比廖化强。但当这些老将退出后，我们从记载看，廖化依然活跃在蜀汉的军事舞台上，但依然不是主帅，他又成为新生代将领姜维手下将军，而且比王平、巨幅的排名还靠下，只和张翼排在一起。廖化70多岁时被刘禅派为先锋，继续领兵作战，于是后人有了一句，蜀中无大将，廖化做先锋，把廖化比作平庸将领，也笑话蜀汉已经没有人才了。其实从廖化一生看，虽然没有像关羽、张飞、赵云等将领有过光彩夺目的战斗，但廖化终其一生为蜀汉兢兢业业，让他干啥他都去干，也取得了一些业绩。公元238年9月，廖化率兵攻打魏国，首善羌侯荡逊驻守的营寨，雍州刺史郭槐派王兵，南安郡太守尤毅率兵救援，两军夹击廖化军队。廖化抓住魏军分散弱点，击败尤毅，王兵也在交战中间身亡。除了这场放彩战斗外，廖化其余战斗都是在主事的派遣下完成的例行性战斗。但廖化也是一个有眼光的人，他曾劝姜维用兵，如果不收敛，必将自食恶果，但姜维未听，最终败于邓艾。廖化最后在姜维的指挥下兵败后，随姜维投降钟会，但在去洛阳的路上病逝，终其一生也没能真正成为一名主帅。后人评价廖化，总把他作为一个平庸的将军，但如果廖化是平庸之人，为何刘禅还一直用他？这说明廖化也有一定水平，并不是人们想象那样狼人，只不过年轻时生活在名将如云光环之下，年老时新生代又比他厉害，他只能作为一位附属的将领存在。后人认为廖化一生饶死很多人，虽有些调侃，但廖化70多岁还能上战场，这说明此人老当益壮，为国效力之心未减。所以评价廖化不应看他能多大能力，应该看其中字，这一点很关键。欢迎各位看官批评指正。图片来源网络，版权归原作者。
返回搜狐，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